来看这个食早顿，佮有纪念品，然后摕在高雄做赢这间早顿店，有的人啊，你看一个人一个红包，内底拍开啊，毋是现金哦，不过嘛是袂歹物件，用纸拗的摘新爷啦。这是头家希望大家人客客到了，拢有好运。 来到高雄做赢早顿店，看到头家甲一包红包都要去餐点内底，门口嘛看到真侪红包，写新年快乐，请家己摕一包抛开看，内底是一身用纸刺的摘星牙。就会带来好运吧，就拿一些看看啊。财神，迎接财神，感觉很开心啊！谢谢，因为可以收到老板这种给我们的祝福。不过正常民众听到讲拍开就是纸红啊，搁抱一块钱，互有的人会感觉解救。 是有创意啊，觉得像一个财神啊。其实这是头家和头家娘的心意。当年过年前，大家利用下班的时间，拗财神爷扛去红包落架，卖送给人客祝福。今年已经送第10年啊，当年拢会送2000仙左右，为回落面送到19号。一开始就只是想回馈给客人，然后也刚好因为过年，所以才顺便开始送给大家。然后第2年原本是不打算再继续送。 那也是因为有客人要，所以我们才持续送到现在。1个小时可以折18只。我们第1年还很用心的跑去过炉，负面的是少部分，大部分都是正面的回馈。我觉得只要给我正面的回馈，我就会很开心。红包内底小财神，那代表结婚，嘛有翁仔某因2个人的满满心意。虽然有唔知影的民众有雄雄看甲惊到，不过这一份温暖的新年祝福，意外互侪人注意。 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